jungle. Audio Jungle. 原标题：2017年度报告，连续剧片、精品剧、老戏骨突围。小众老剧带热网友互动力。纵观这两年的电视剧市场，从前年到今年初上市流量明星玄幻题材的天下，流量明星们一边被诟病演技欠奉，一边收获着粉丝和资本的追捧。但从今年三四月份《人民的名义》《白鹿原》这波造势，到今年下半年《大军师司马懿之军师联盟》《大军师司马懿之虎啸龙吟》情满四合院等严肃题材集中播出，之前被冷落的戏骨们开始重占鳌头，这表明观众的口味越来越倾向于好看、演技出众的电视剧作品，而非一味关注这部剧究竟是否有流量明星出演。对于这样的现象，究竟是否会扭转电视剧资本市场的微流量论，业内人士表示乐观其成。摘自2017年12月17日《新京报》报道，现实题材受热捧，网剧精品增加，古装大剧《琅琊榜》虽然已经上线一年多，但仍拥有大批的忠实粉丝。而现实主义题材在2017年大放异彩，《人民的名义》成为近年来反腐题材的精品，而鸡毛飞上天以其励志的内容、精良的制作，更是被广电总局点名表扬。2017年对于网络剧来说是波折的一年，一批粗制滥造的网剧被下架停播，一批优秀的网剧有机会崭露头角。九州海上牧云记虽然在第四季度才上线，但仍然成为2017年新上网剧中评分最高的。另外是我们单纯的小美好，虽然内容还是青春校园题材，但该剧画风清新，宣传手段也可圈可点，让这部剧在赢得高流量的同时也获得好口碑。该剧的男女主角扮演者也因此爆红，大 IP 大制作，现实题材热议度最高，在连续剧累计弹幕量 TOP20 中，台网同播的剧集仅然是主角。在硕果仅存的几部网剧中，优酷的表现可以说是相当抢眼，在这个排行榜中仅有四部独播剧上榜，这其中优酷就占据三席。这其中春风十里不如你是2017年优酷主推的独播剧，大军师司马懿之军师联盟不但有吴秀波等一众老戏骨加盟，剧情也是从曹魏的全新视角切入等等，这些都成为受众热议的焦点。而白夜追凶本身就是悬疑剧，加之男主角潘粤明的复出等话题，都拉升了该剧的弹幕量，分钟级弹幕榜榜首爆了。小众镇魂街第一季等成绩突出，因集数单集长度的不同都会影响到剧集的累计弹幕量，故此我们对全网连续剧每分钟的弹幕量进行了单独统计，得出了下面的2017年全网连续剧每分钟级弹幕 TOP20 榜单。在这个榜单中位居榜首的剧目可以说是出人意料，同时也有一些定位精准的优秀小众剧目入围。以上为报告试读部分，作为国内首家基于机器学习计算有效播放的数据公司，云和数据实现了网络点击量去水分，基于此我们推出了完整版2017年度连续剧市场盘点报告，旨在帮助读者一透过有效播放系统全面纵览2017年各影视作品的真实播放表现，二明晰当前网络剧和实体量各题材真实播放表现，平台题材偏好平台播放含金量与弹幕互动性强弱，受众偏好为相关影视从业人士提供决策参考，三分析各大视频平台上新与播放状况，自制剧发展力度与传统影视公司合作情况，2018年内容如备详情，解读现有瓶颈与未来发展趋势。四、为相关影视行业从业者提供行业趋势参考，您还将从报告里获得什么？总体篇，2017年是中国影视行业风起云涌的一年，在这一年当中被业内人士看好的头部效应是否会依然有效？
在热播剧数百亿的前台播放量背后，谁才是真正的赢家？在越发严苛的政策限制下，网剧的发展发生了哪些变化？平台篇2017年各大视频网站为提高会员制质量也是大招频出，各大网站不惜重金打造的这些会员剧的真实收视情况如何呢？这些网站的会员们对这些自制剧又是否买账呢？内容篇2017年度上新连续剧中，台网同播的剧集题材一家独大，网络剧却是百家争鸣。为了争夺观众，各视频网站对题材的选择也是慎之又慎。究竟哪些题材最受七大视频网站的青睐呢？口碑篇豆瓣评分榜、弹幕总量榜依然是精品剧、大制作、大 IP 的天下，因集数单集长度的不同都会影响到剧集的累计弹幕量，故此我们对全网连续剧每分钟的弹幕量进行了单独统计，究竟在这个榜单中会爆出哪些冷门呢？政策篇2017年对于影视行业尤其是网络视听行业来说是一个政策的大年，尤其是为了治理行业乱象，广电总局和各相关行业协会都相继出手，这些政策的出台也直接影响了未来一段时间影视及网络视听行业的动向。想了解更多对政策内容的解读，客观主云和数据2017连续剧年度报告完整版。对于以上内容，云和数据将全面观察2017年连续剧播放市场并一一给你答案。完整版获取请联系相关工作人员。云和酱 Redux Union Light and Tail 173-430-2882 扫二维码可直接添加。注：报告覆盖期间2017年1月1日到12月31日，网络剧只在网络视频平台播映，不在电视台播映的连续剧前台点击量、视频的前台点击量、含开播后花式点击、正片有效播放、有效播放中和有效点击、预受众观看时长，最大程度去除异常播放量，并排除花絮、预告片、特技等干扰，真实反映影视剧的市场表现及受欢迎程度。前台点击含金量、前台点击量正片有效播放。独播剧只在单独一个网络视频平台播映的网络剧，多平台剧在两个及以上的网络视频平台进行播映的网络剧，付费剧在视频平台实行付费观看的剧集，非付费剧在视频平台可以免费观看的剧集。题材划分依据广电总局和各大视频网站划分习惯，本报告的剧集划分为都市、青春、谍战、悬疑、武侠、玄幻、科幻、穿越、军旅、农村喜剧、宫廷、传奇及其他的四个题材。